西红柿鸡蛋盖饭，简单吃点。放点萝卜干。萝卜干特好吃。我发现人越写越懒。我现在下班写的都不想。直播啊。回老家了。太好吃了。出汗。出汗了，看。哎，你没有，我蒸爆炸了，它不是一盘子粉条子，它是大让城。我蒸着的，今天想着蒸一下，换换口味吧啥的。
这是共泰的，我忘了。这是木耳的，什么？特别好吃。等一下有点硌牙，蒜香的应该是。特别好吃，真要命！一根是250克，对。太好吃了。